精选歌曲还在放，剩下的海报、留下的纸箱、没发完的档期，志工进进出出忙着收尾。客户配新装进总，选后一周就要关门退租。倒是立院党团将热闹开张，即将迎来八名新科立委，超越蓝绿最强战力。民众党新科立委公开亮相，多了三名立委，小小的记者室却挤得水泄不通。民众党团提国会四大改革，校正蓝绿，要求强化立委利益回避规范，定期公布相关经费使用。不过喊改革，可能得先从自己做起，党部跟党团之间的一个利益之间要如何避免流用，这也是非常重要的问题。再来就是所谓的高鸿安事件，他所谓的贪污、所谓的助理费案的事情，现在也正在起诉当中哦。那未来民众党对于立法委员跟国会助理之间的这些相关的条约，是不是应该公开透明的跟社会交代？柯文哲一向自豪财政纪律、省钱有道，但过去曾被踢爆经营党务公司不分，领国家薪水的国会助理却被当成党工。高鸿安立委任内助理甚至回捐薪水给民众党，党职人员更直接搬入立院党团办公室。党务党的体制啊，国会有国会的体制啊。怎么会混为一谈？那是不可能的事啊！高鸿安委员要回捐的那种状况，没有啦，没有啦，我们这一届根本没有这回事，我们自己主导啦，没有什么寄生国会这个问题。还没正式走马上任，这群关键少数格外小心翼翼。前秘书长谢立功更爆料，原定不分区立委两年轮替制，当选的八人当中却只有一人肯签名。不过民众党立刻回击，这是不实指控，质疑谢立功造谣博声量，不客气，直接开撕。晋新闻综合报道，立刻下载晋新闻 App， 一手掌握新闻时事，尽善尽美，尽好新闻。